爱意随中起，终止意难平。那一年，我20岁，他25岁。本以为我和他只是短暂的交集，却没想到他成为了我刻骨的铭记。他的长相并不是很出众，但是当他为我洗脚时，在灯光的映衬下，有那么一瞬间，让我感觉到十分惊艳，久久不能忘怀。即便从不相信一见钟情的我，在那一刻也动摇了。没想到，被爱情遗忘在角落的我，竟然会在这里产生了年少的悸动。从那天以后，我空闲时就会去找他，还会带上精致的小礼物和美丽的芍药花。我并没有向他表达我的爱意，但是他或许猜到了我的心思。他问我为什么要对他好，我说在他身上我能感觉到被爱的味道。他却摇了摇头，对我说，弟弟，你是个好人，不过我们不合适。可是年少的我未经风霜，又怎么能懂得爱情的沧桑？我只是天真的以为爱是吸引，是感觉，是荷尔蒙的冲动，是金风玉露一相逢便胜却人间无数。我对他说，是不是我做的还不够多，我等会儿再去充5000的卡。他却是无奈地笑了笑，没有说话。第二天，我收到他的消息，他说他辞职了，回老家相亲了，以后也不会回来了。他还告诉我，要找一个不图我车，不图我房，上了厅堂，下了厨房的好姑娘。最后他还把我昨天办卡的钱发给了我。我本想对他说我已经遇到了那个姑娘，可是消息发出去的时候，我已经被他拉黑了。那天雨下得很大，大到我分不清到底是泪水还是雨水，打湿了我的脸颊。对此，东郊道家会员麦克阿水先生表示，年少时不能遇到太过惊艳的人，以至于后来的人都黯然失色。前不久我梦到他了，梦里起风了，风吹起了他凌乱的发丝，吹起了满地的落叶，还吹起了年少之时的我无限的心动。他就这样站在我的梦里闪闪发光。那一刻我才理解，人终将因少年不可得之物而困其一生。也就是从那时开始，我的脚再也没让别的女人碰过。